哭。再来说话，说话。他假哭，看看没人安慰他了。鱼想哭的闭嘴的。不打开了，哭。跟着妈妈说话。看看你在说什妈妈说么话？嘴里呜噜呜噜的。妈妈，说响一点，再响一点来。再响一点，响一点，响一点，跟妈妈说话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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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今天什么节？哦，终于唱妈妈叫的。还要对他妈妈叫的在这，妈妈在这，妈妈在这还要啊！叫的，等他是哭的。马上就好了哦。哦妈，还有，还有喂，再来，再来叫。哦妈妈，打完这怎么还在打嗝呢？就是让他哭对呀，刚都刚好可不哭啊。怜哦，你怎么不哭啊？哭哭就好了呢。那叫了两声，又开鼻涕出来。看妈妈哭。